者林希若台北报道。年节拜拜，少不了像纸喜气的传统糕点，却连让传统糕点大变身，采走文心风 Westsweet 系列特别用文创风格包装，祭拜必备的草莱果、绿豆、红龟果、红豆，让传统的糕点也能有新的样貌，重新吸引年轻族群的目光。2月9日开卖，至今已热卖破莫个，成为另类的春节夯点心。另外 Westsweet 情人节甜点以包装饶富趣味，口味浓情蜜意的经典巧克力布丁，72%特级巧克力群销售的最好，目前都已销售超过4莫个。一盒包含两种口味的心心相印爱情麻薯，酸的是万月梅，咸的是巧克力，以酸酸甜甜的滋味传达恋爱的美妙心情。2月11日才开卖的 WESWEET 情人节期间限定新品，有蓝莓巧克力的浓郁，覆盆子白巧克力的酸甜，也是专属情人的甜蜜滋味，同样受到消费者青睐。 Westsweet 情人节甜点协助一直以来在好口碑及创意的造型与包装，上市以来又虏获了不少喜爱尝鲜的消费者的心，时近情人节更引起热烈讨论，目前已热卖超过20莫个。 Westsweet 爱情麻薯35元，全联提供 Westsweet 红龟果39元，全联提供 Westsweet 桃仔果39元，全联提供。